Hello，大家好，我是 Jasmine。那今天的这个视频呢，我会跟大家分享一个非常小众，但是困扰着我自己呢和很多大胸女孩子的一个话题，就是如何去做缩胸手术。那2年前呢，我在澳洲做了一个缩胸手术，然后呢，我会在知乎回答一些问题。之后呢，就会有很多朋友私信我说这个关于缩胸手术的很多问题。那么今天呢，这个视频呢，我就根据我自己的经验呢，来给到大家做一个分享，希望对你会有帮助。那首先呢，是2年前我为什么要做这样的一个手术呢？其实胸大这个问题是一直困扰我的问题，而且我一早就知道我其实是一个乳腺型的胸。那所谓这个乳腺型的胸呢，就是其实胸大它分为2种，一种是脂肪型的，一种是乳腺型的。脂肪型的胸呢是不需要做一个这样把这个大型的把这个乳腺取出来的手术的，你其实可以通过减肥就可以实现。脂肪型的胸呢，说白了就是你胸大，因为你胖，那你就减肥就好了。那我相信很多大胸的女孩子呢，她们来这个对这个问题呢困扰很久，她们其实已经是尝试过去减肥的，然而没有效果。就像我自己一样，其实我自己呢从大学开始，就是这也是这个胸大的一个主要的人群。胸大的这个人群呢，其实是分为2类，一类呢是从15、16岁到可能21、22岁。他们呢刚刚是胸部发育完全，那么忽然一下胸部就会变得非常大，这对于很多女孩子来说呢是一个困扰。我自己当时就是从大概是19岁、20岁的时候，胸部呢就从 B cup 升到了 D 到 E cup。那当时对于我来说也是一个困扰，可是因为当时的胸型是很 OK 的，然后我个儿也挺高的，然后我承重呢也是我可以接受的范围之内，所以我当时有这么一闪念，但是没有去做这样的一个行动。那最后呢是2年前，是什么导致我去做呢？就是因为我后来又变成了第二类典型的人群，就是产后哺乳期之后的妈妈。那这一类人群呢，特点就是说他们的胸不仅大，还下垂，还有大小胸，也就是我当时的状况。那我当时怀孕的时候，我的胸就从E cup 然后长到了 G cup。后来呢，哺乳期呢，我的2个胸其实是比我的头还大的，当时是 I cup， 就是 A B C D E F G H I 的 I。然后呢，我当时就是真的是很无奈。后来这个断了奶之后，就是我的胸就是乳腺它会慢慢的萎缩，那么我的就相当于说我的胸里面的内容会慢慢的缩小，但是我的这个胸部的皮呢是不会去缩的，或者说它缩的幅度很小，所以我的2个胸呢就变成2个巨大的米袋子垂在我的胸上，我是非常的苦恼。然后我就去决定要做这样的手术，然后我在网上搜集了一些资料，但是我在网上呢没有找到一个我满意的 specialist， 所以呢当时我就去找了我的 GP。 那我的 GP 呢就给我推荐了一个 Franklin。 那在墨尔本的小伙伴呢，如果有这方面的需求呢，也可以 Google 一下 Franklin， 就可以找到它的相关信息。那之后呢，我就去咨询。那咨询的费用呢是当时是 Medicare 可以 cover 一部分，所以大概是50，我记得是50还是80澳币。然后在这个咨询的过程当中呢，这个我的医生呢，他就打破了我几个对于这个手术的幻象。第一个幻象呢，就是大家就会想象说，我做完这个手术之后，是不是胸就一下子从布袋子变成了少女胸，然后乳头都是冲上的、冲天的？但其实是不可能的，就是因为这个缩胸手术它不是丰胸手术，丰胸手术呢其实是在你的胸部植入假体，那么你的胸呢很可能就会像蔡依林啊或者是这个贝嫂一样，就像2个气球一样的顶在那边，其实那个是非常假的一个状况。那我们胸大的女孩子都知道，其实在缩胸啊，然后你的胸部都只会是一个比较自然的状态。那第2个这个迷思呢，就是我做完这个手术有没有疤痕，有没有，然后这个疤痕能不能去除掉，会不会很明显，这也是我收到的最多的问题。那他也跟我说，你如果决定要做这样的一个手术，那你一定要接受这样的疤痕，因为这个手术呢是一个
要去除你的一部分乳腺、一部分乳房的皮肤和一部分乳晕的皮肤的这样的一个手术，最后呢将剩下的组织缝合。也就是说呢，这个疤痕是不可避免的。那我们能做到的呢，只是通过这个医美的方式，或者通过自己按摩的方式，尽量的减少这个疤痕的增生。所谓的疤痕增生呢，就是做过剖腹产手术的朋友都知道啊，就是很多时候我们亚洲人会有一种疤痕体质，就是它会长成像毛毛虫一样一个凸起的疤，但是你可以通过按摩或者医美的手段呢，把这个凸起去抹平，但是呢，它会有一个粉红色的疤痕在你的胸上，是一个棒棒糖型的，这个疤痕呢是不可避免的，所以大家想要做这个手术的人呢都要想好了。然后第三呢，就是我本来是 I cup 的胸，然后我能不能一下子缩到 A cup、B cup，这个也是不可能的。就是缩的越多，其实你相应的要承受的风险就越大。那么我的医生呢是告诉我，最多呢，它可以切除掉一半的乳腺，就是我本来是 I cup，然后我可以切除掉，做到比如说 B cup、C cup。其实我当时呢虽然是 I cup，但是我胸里面的内容呢，就相当于说只是别人骨架比较大的女孩子的，差不多是 D 到 E 这个样子。那对于我们亚洲人来说呢，就是上身的骨架会比较小，下围会比较小，那么我们相应的 cup 会比较大一些。那我当时呢是下围是70，上围大概是108到110的样子。那做完这个手术之后，我现在下围是70，上围大概是87、88的样子，所以其实还是有一个非常明显的缩小的。然后还有呢，是我自己的一个想法，就是我在想，我胸那么大，然后做完手术会不会说我这个体重就一下减轻了8斤？那这个我的医生告诉我说，这个也是不可能的。他给我看了很多就是他做的这个白人的前后对比的照片，因为其实做亚洲人呢，通常是做丰胸手术，那做缩胸手术的亚洲人其实是非常少的，我是他做的第一例。那他给我看了以前的他做的很多的这个案例 before 和 after 的对比，那他就说做的最多的是这个，他整个切除了大概是2公斤的胸部组织。如果是这样的话，可能体重也就是有一个这个1-2公斤的减轻。那像我们这样呢，就是只是切除他认为不多的一部分呢，体重是没有太大变化的。那接下来呢，就是谈我们的手术费用以及怎么去预约这个手术。那手术费用呢是分为3个部分，一个是手术费，一个是麻醉医生的费用，一个是这个住院的费用。因为这个手术呢是要在医院住至少1个晚上的一个手术。那首先来说是手术的费用，当时我的这个医生给的手术费呢是一边胸是4400，所以整个手术的费用是8800。那8800呢有1350是政府也就是 Medicare 是可以 cover 的。那这个前提呢就是我的这个医生要出一个证明，证明我的胸大已经影响到了我的身体健康和正常的行动。那通常来说呢，因为这个手术是算是一个整形手术，所以呢，它不是它不是说我的肝脏有问题了，肾脏有问题了，是一个必须的手术，所以你的这个公共的保险就是 Medicare， 它是不会全包的。那么如果医生出这样的一个证明呢，它是可以给你 cover 1350，这是他认为的一个合理的 cover 的范围。那还有第二个呢，就是我的麻醉师的费用，因为我当时是生完孩子，然后我的私人保险我就一直就没有取消，所以我这个私人保险我会 cover 一部分的费用，那我当时自己出的大概是600块钱。那还有就是手术费，这个住院费，住院费呢是一天大概是1500的样子。那么我当时也是由这个私人保险是完全 cover 的，所以我算下来整个的费用，如果不算后期的买药膏啊什么零碎的钱的话，整个的费用大概是8000出头的样子。如果是你没有任何的私人保险和 Medicare 这个 cover 的话，那你大概要到11000到13000的样子。那我的另外一个朋友是在韩国做的手术，那他的费用也是8000澳币左右吧，也是这样的一个区间。
然后就是手术的预约问题。手术，因为我是去的是私立医院，其实我相信很多小伙伴做这样的一个手术都会选择私立医院，因为我们做的这个是叫一个整形类的手术，是死不了人的。如果你去公立医院的话，它等待的期限从半年、1年到后面可能就是会无限期的等待了。所以通常来说呢，我们会预约一个私立医院，然后它的等待时间呢，通常是从2周到6周不等，取决于你的医生和哪一个这个医院合作，然后这个医院的这个这个可以 available 的时间和你的医生的 available 的时间。那我当时是等了大概4周的样子吧。然后呢，好巧不巧的是，我做手术的那天，我刚好得了重感冒，所以我又把这个手术再延了2周，所以我就是从预约到做这个手术大概要6周的时间。那我想说一下那个术前的我自身身体的准备。那如果是这个17、18岁、20几岁的小姑娘，那可能没有太多的准备。那我们产后的母乳的妈妈呢，就是我的医生建议是停了母乳3个月之后再去做这个手术。那有的地方呢是建议是6个月以后，那我自己是等到母乳完全断了6个月以后开始就是去做的这个手术。那这个手术呢是一个全麻的手术，过程呢就是我去到那边，然后登记一下基本信息，然后换上手术服，把我的私人物品呢寄存到那边，然后其他的一切就穿手术服啊，穿这个防静脉曲张的袜子啊，都是由我的护士什么的完成的。之后呢，就是这个手术呢是一个全麻的手术。然后呢，全麻有2种方式，一个是让你吸入一部分的气体，然后让你睡过去，然后一个是静脉注射。我当时是采用了静脉注射，然后呢，这个手术是一个3个小时的手术。手术完了之后呢，在整个过程中我是没有任何感觉的。然后手术完了之后呢，我已经是推到病房里。当我醒来的时候，我已经是手术整个完成了，我穿上了我的这个术体的内衣，然后我躺在病房里，等我的这个麻醉全部都过去了之后呢，其实我自己就可以起身了。那我起身之后呢，其实我是当时的感觉是非常的欣喜的，因为我是从大概10几岁我就拖着2个巨大的这个布袋子，一个很大的负担，然后忽然一下真的是变得非常的轻松。然后那个时候呢，我就立马换上了我的少女风的衣服，然后在那边自拍，我觉得就是相当的开心。这个手术的之后恢复的时间呢是理论上说是3个月啦，但是其实你是2周之后就可以从事一些办公室的工作，因为你2周之后呢，手臂如果抬到这个程度是没有问题的，然后再往后你可能就是整个都恢复，这个伤口可以进水呀，然后你手臂可以这样往高了抬呀，大概是2到3个月以后。那之后呢，我的身体完全恢复了，那我也慢慢适应了我的这样的一个胸的状态，然后其实是我会慢慢忘记我以前大胸时候的那种窘迫、那种压力的，我整个人的自信度呢都是有一个很大的提升的。所以很多人问我说，哎，这个手术做完了效果怎么样啊？有没有后悔啊？然后有没有什么副作用啊？然后我的回答都是，对于我的这个个案来说是没有后悔，没有副作用，特别的开心。那我的那个在韩国做手术的朋友呢，也是一样的想法，就是我们最不后悔的就是这辈子我们做了这个手术。那么我的分享就全部都到这里啦。那你视频前的你呢，要不要做这样的一个手术，就是根据你的情况来确定。那希望你呢也可以做出最正确的、最适合自己的决定。那今天的视频就这样，喜欢我的话呢，就点击订阅，然后包括点击旁边的小铃铛，这样就不会错过我后面的视频。今天就到这里啦，拜拜。求点赞，求关注，当然不关注也行，关注了你就是老粉儿。